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Clark 五悉尼房产。时光的车轮又画过一圈，伴随着夏日里清凉的和风，虎年如约而至。在这一刻，我想把最美好的祝福送给屏幕前的每一位朋友，愿我们心之所想尽是美好，愿有人知你冷暖，懂你悲欢，愿所有的美好如约而至，所有的幸运不期而遇，所有的努力都有好的结果。接下来我为大家朗诵毛主席的诗词《沁园春·长沙》，背景是悉尼最古老地标改造成的豪华住宅，请大家欣赏。《沁园春·长沙》，作者毛泽东，朗诵 Clark 吴悉尼房产。独立寒秋湘江北去，橘子洲头看万山红遍，层林尽染，漫江碧透，百舸争流，鹰击长空，鱼翔浅底，万类霜天竞自由。怅辽阔，问苍茫大地，谁主沉浮？携来百侣曾游，忆往昔峥嵘岁月稠。恰同学少年，风华正茂，书生意气，挥斥方遒。指点江山，激扬文字，粪土当年万户侯。曾记否，到中流击水，浪遏飞舟。谢谢大家，愿我们新的一年顺风顺水，平安喜乐，健健康康，虎虎生威。